今天要用一个母鸡蛋来做宝宝的小零食，搅拌搅拌搅拌，挤出一颗一颗小小粒，圆圆的，很可爱。oven 先预热100度烤50分钟，然后成品就好啦。听听这个声音，哎呦，爽啊，很疗愈。再来一个 slow mo 版，真的是很疗愈，很有满足感的一款小零食。一捏就碎，入口即化，不用担心宝宝没有牙齿不能吃。宝宝表示。还没长头。